梦李白。其二，五言古诗，唐，杜甫。浮云终日行，游子久不至。散夜频梦君，情亲见君意。高归长局促，苦道来不易。江湖多风波，舟楫恐失坠。出门搔白首，若负平生志。冠盖满京华，斯人独憔悴。蜀云往恢恢，将老身反泪。千秋万岁名，寂寞身后事。听说李白被流放夜郎后，杜甫一直很揪心，每天焦急地望着天边的浮云，一直没有等来李白的消息。李白一连几夜都走进了杜甫的梦中，向他吐槽路途艰辛、有志难伸的苦闷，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梦。梦中李白的怅然若失，不过是杜甫自己为他不平罢了。老杜不禁发出一声浩叹：京城多权贵，唯独你李白困顿不堪，容颜憔悴。纵使你能名垂千古，那也是死后的事了，又有什么用呢？老杜对李白的同情，何尝不是对自己身世的嗟叹？伟大的人总是心意相通。李白粉丝很多，然而真正敬他、怜他、懂他的，大概只有杜甫吧。